亲爱的朋友，欢迎来到睡眠冥想合集，每晚与你一起聆听助眠减压，伴你拥有好睡眠。今晚我们一起来聆听，做好睡前准备。睡眠对于每一个人来说都非常的重要，因为好的睡眠能够保持心情舒畅，还能够稳定我们的情绪。当我们心情舒畅了，做什么都会觉得很舒适。每一个人对睡眠的需求，就像口渴时对水的需求一样，是一种自然的生理反应。往往我们需要好的睡眠，所以就会陷入到越是想睡觉就越睡不着的感觉。因此，我们想要睡得好，一定要在睡前降低大脑的活跃度，让大脑自然地放松下来。当我们的大脑放松了，我们的身体也就放松了。放松是我们睡前非常重要的准备。今天我们将一起来练习。现在，请你找到一个安静的地方，坐在椅子或者垫子上，只要你觉得舒服就可以了。放松你的身体，你的心，包括你的气息，你的一切。这是一个呼吸练习，能够很好的安抚你的身心。静静地享受此时的安静，把所有的专注都放在呼吸上，均匀、缓慢、深长。当你感受到你的意识在不断跳跃的时候，让你的呼吸慢慢地将它抚平。当你意识到你的心在左右摇摆的时候，让呼吸把它安抚。
当你意识到你的思绪还在纷飞的时候，用呼吸让思绪渐渐的平静。渐渐的平静，把所有都交给呼吸。轻轻的去感受自己的呼吸，去感受。当你的呼吸不断的变得平和的时候，你的内心是怎样的感觉呢？是平静，是安稳，还是放松？当你感受到你的心非常的平稳，你的头脑，你的眉心是什么样的感受？静静的聆听，去观察，去感知，是舒展的吗？是轻盈的吗？当你意识到你的眉心舒展，你整个身体的皮肤是什么样的感觉？是柔软的吗？是放松的吗？静静地体会整个身心的状态，均匀、顺畅而深长的呼吸，让自己完全的沉浸在自己的呼吸中。让自己安住在此时的安静之中。静静地去享受，去聆听，去觉察。很多时候，我们的心总是纷乱的，那么就在这个宁静的时刻，把心敞开，让它安住在这个宁静之中。把所有的紧张，所有的压力，所有的不适，就这样一点一点的让它安住在这个宁静之中。
均匀顺畅的呼吸，再次去感受此时的心境，去感受周身都得到了完全的放松。接下来，深深的吸气，感受胸腔扩张，呼气，慢慢的吐出去，感受身体内的一切浊气完全的呼出来，深深的吸气，缓缓的呼气，让自己在这自然之中安住，在这安静之中安住，感受整个身体完全的空掉了，完全的释放了，柔软了。轻轻的感受，静静的聆听，聆听内在的声音。就在此时此刻，顺从你的身体，顺从你的感受，顺从你的内心，不用做任何怀疑，也不用做任何批判。静静的聆听，静静的顺从，顺从你的内在智慧，顺从你此时的所有的感受。完全的顺从，把相信交付给这个声音，让内心慢慢的敞开。非常好，你做得很好。如果你走神了，也没有关系。我们的意识就像天空上的云朵，自由地漂浮。你只需要觉察它就可以了。你每一次对呼吸的觉察，都可以让你的头脑深度的释放。有的时候，躺在床上的休息，并非是真正的休息。只有我们的大脑放空了，放松了，我们才能真正的体验到放松的感觉。
现在，轻轻地把注意力带回到呼吸上。每一次吸气的时候，凉凉的气体；呼气时，缓缓的气息。注意感受鼻孔的周围，记住这种感觉。每一次呼吸，注意力都跟随着它，完成整个过程。就这样，专注的呼吸。感谢聆听，我们明晚再见。